现在我要解说的是公鸡。首先，我们260白色，做雄耳，做十环炮，做八，雄耳十环炮后面做一个八，然后做五，四加四，五连接下来五，两个雄耳结五连接。黄色我们做后面一个四。雄耳结加八环炮四连接，同样接着我们鸡冠做一个四雄耳，两个三雄耳，这边做一个黄色一个红色，先把它做连接，鸡冠要连接在这里，这个嘴要连接这里，然后我们把这两个扭转连接在一块，连接好，我们把这个放在下面，鸡冠放上面，然后一个炮把它塞到后面来，这样子塞好，然后我们做一对眼睛，眼睛从这里下面塞到上面来，上台以后交叉，这样就可以固定。调整一下，好了，我们这个可爱的公鸡完成。